的确，很多的影视作品呢是捧红了演员、捧红了导演跟编剧。不过啊，这后面还有一群默默奉献心血的拟音师。为了找出很适合的音效，常常他们从日常生活中的小物品着手，跟声音来打交道。一起来看看。 又是子弹，又是长枪，这群人戴着口罩，不断摇晃各式道具。乍看之下，还真不知道他们在做什么。实际上，他们是一群拟音师，正在用手中的各种物件制造电影里的各种音效。道具呢，比如说正好有公路，或者说边上有工地在施工，这些都导致了这个片场录制的声音可能是不能用的。还有呢，就身兼北京电影学院教授的刘万富，从事这行已经超过40年。根据他的经验，日常生活中许多不起眼的小东西都能成为音效的来源。你比如说这里面装的是淀粉，咱们吃的淀粉，这是走雪路上用的，你看。 羽扇模拟老鹰或飞禽拍打翅膀，拉动粗布则是武打动作的拳拳到肉。依据各种画面的需要，选择适合的声音道具是拟音师的基本功课。虽然现在电脑技术先进，部分音效可以转成数位档案使用，不过刘万富说，有些拟音师制造出来的声音场景是电脑办不到的。那么街上呢，就是上面有群众杂音，就是街上的街景杂音，还有卖东西的，那个没有讲那么多刀啊这些个东西。 啊，就是氛围，就有一个氛围，进到这里面就不是个死声，就变活了。像刘万富这么老经验的拟音师，大导演王家卫碰上声音难题，也要来请教他。不过对于拟音师来说，音效是个庞大工程，他们呕心沥血的作品在荧光幕上往往没办法直接被看见。如果不是对声音抱持着极大的热情，是很难在这一行走下去的。